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上面第一堂、第二堂的传统打法，我讲了三中路。三中路啊，有一些这个赌友就开始拿钱去赌场实战了。有一些呢，回馈是赢到钱了；有一些回馈是输了钱；有些回馈说的连赢了几天，然后又开始输了一天就给输光了。这个三中路它属于一种概率打法。在百家乐之中呢，你用三中路一二码，你能赢多少，你就有输多少的机会。如果你只采取一种打法，在百家乐中，你是必死无疑的。你今天能赢多少，明天就能输多少，加上抽水，你总体还是输了。而今天呢，我给大家再讲一下这个三中路打法，三中路的反打和顺打。它需要结合的，它更需要结合看路。如果你们打三中路不看路，你会输得很惨。你不懂得这个全局分析，你打三中路同样会输。不要看到这个介绍了马上就打，不能断章取义。这个就好比学武术一样，你学了18般武艺，学了刀枪剑戟，你拿了一把刀，别人拿一把长枪，你能打得过吗？你得视情况不同，才能上战场。你情况不同，你还要去跟他拼。你拿短刀，人家拿长枪，你不是白白送死吗？好，那我今天呢，给大家再做一堂课。如果你们能看得懂的学员，你们可以去那个小小的机子上去试。如果看不懂的，我还是建议你们不要拿钱去打，知道吧？钱多的你可以去试，钱少的你们还是建议你们不要去随便去拿钱去赌场打，是不是？你第一没有经验，第二你没有，就什么，学习学功不到，你怎么打赢赌场啊？好吧，我们现在开始啊。好，三柱子出第一颗，打第二颗，我们反打，这个三柱子先反打看看啊，中了以后我们就发牌。我们看这个反打，一看这个形势呢，它是短牌，好，这时候我们可以再进行一个反打。好，没中，没中，没中，现在前面路还不知道，我们还可以打一口啊。如果这口不中，我告诉你们。下面三注就不要打。不要以为三注是万能的。好，打中以后，我们再等待一颗出来。像这种牌，我们就可以去打。那在什么时候需要我们避险呢？我们继续。那有一个同学他说，他老师他那个顺打呢，看到。有一天顺打他赢了很多，结果第二天、第三天、2天顺打都没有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你碰到短牌了。顺打和反打，从概率上来说，反打的胜率会比顺打高，因为短牌比长牌多啊，这是平均来说啊。但是有一天你碰到长牌的时候，你连续会碰长牌，这就是个问题。好，我们继续反打，赢了我们就反打，打庄。其实。三中路要求不要太高，赢少点我们就走。我们看看，打三中路的时候，首先要看下三路避险啊。好，我们继续。没有权限啊，我们还网络问题。好，我们出闲了，我们再看。
我们现在打一口咸，要打一口庄。其实三中路呢，我们从下路来看啊，我们还要看这个牌的点数。从这个补牌啊，我们已经发现，James Grant数据，我们已经发现这一口打庄的概率并不高啊。包括全局分析，四大铁律，这一手打这个跳的概率并不高，所以这口啊，我们要避险，我们避过去看一看，我们避过去看看，否则的话，我们可以采取反式，就怎么说顺打，我们也可以顺打啊，也可以顺打，但是我建议大家避险，啊，如果你的这个水平要高，就是我们看得到这个 James Grant 数据啊，又看得到这个下路的配合啊，也看得到点数的配合啊，包括猪盘这一口可以顺打，啊，打赢我们就飞掉，下一口不打，啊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这一口我们避险了。刚才我们走的 James Grant 数据，好，避完以后，我们再看这一口不知道打什么，我们飞掉啊，我们再来，看这一口，我们是否能打连？现在看一下，打连。也有风险，因为这个牌呢，从大陆来看，它是可以打连的，因为它是有可能会下龙，但是我们从猪盘来看，它是有问题的啊，再加上我们的下路下三路出了问题了啊，我们看一下下三路啊，我们看下三路什么情况啊，下三路处于暴露状态啊，这时候我们是停打的。啊，我们停打啊，或者是反打啊，他一爆我们就再爆，一爆再爆，我们再打爆试一下啊，再打爆就反打，还是打三猪啊，打一下啊，我们一两口机会，啊打中我们不管他了，飞掉，再来一手，好，这手我们就可以切入了，这手我们打什么？我们看一下这手可以不可以打？啊，可以，从补牌来说，啊，闲家补牌非常不利啊。现在的点数不利啊，我们的学员都看得见啊，学员一看这个点数就知道打什么了啊。我们再看看下三路对不对？下三路也不对啊，这个我们同样飞掉，出河了。在出河的情况下，三猪路我们尽量不去碰它，明白吧？啊，最好是略过一口，啊，略过一列，等第三列出来，出来以后，我们出庄了，我们出庄了，啊，我们再看下路，这个到底是反打还是正打？这个从大陆分析，这一口是下路打开啊，我们看看下路是什么。啊，五路的弦，下路五路，下路三都是弦。好，大陆也是弦，猪盘弦，这五路弦呢？我在课上里面讲了，在五路指向一方的情况下，它不是非常的连拍，并非很多的情况下，或者它不是非常旺的情况下，这种五路基本上五路归西。这口我希望大家看到它以后避掉，啊，避掉我们看对不对？哎，避掉了。
B 掉以后，B 掉以后，这口到底打跳还是打连？我们可以打一口跳，再打一口啊！刚才那口我们 B 了，我们打一口弦，还没打中，没打中吧？等一手了啊，或者是过掉，大家一定要过掉啊！不管它有没有到过掉，不要去急着那一口急冲冲的去冲死啊！好。现在，这个我们看一下三下路，下路可以打啊，下路还没有变化很大。好，在这个时候呢，很明显我们就开始打庄啊，反打再反一口。好，打中，打中，我们再飞掉，再飞一手。现在很明显啊，从四大铁律看的很明显，哎，很明显又是个叉烧。我们现在同样的可以反打啊，打桩。啊，打中第三颗不要打啊，我们再看啊，这颗顺打是反打，这个反打很明显了啊，这个就不用给大家讲了，大家一看就知道了啊，反打，打中。我们再飞掉，再来出庄。好，这一口是嘎七，这一口你反打会吃亏，知道吧？这一口我们可以采取顺打啊，顺打一口，顺打一口不中，再顺一口，因为我有两口的机会。好，顺一口，三中路顺一口，打中第三口不管它，再来一口。啊，弦，出庄了，出庄，这时候反打可不可以打？我们看一下反打可不可以打金弦？金弦的位置，庄家多一颗，多一颗，看有没有可两颗反打的机会，只有两颗，只有两颗反打的机会，这一颗。我们要把它飞掉啊！这一顺啊，我给大家讲过了啊，你们反打和顺打我们要飞掉啊！啊，打是打中了也不要紧，我们飞掉，不要去宰零星的一两口。好，出庄，出庄，路四，看看下路，下路是非常好的庄，大路。大路也支持，所以这口我们采取顺打两口。为什么要顺打？大家看看这个大路啊，看看这个大路啊，因为我有两口的机会。弦的短路牌它是不连的啊，我们看看大路，我们打顺打，我们打庄。如果这口不中，继续打庄啊。不中了，中了我们下口等掉，飞掉。啊，我们出弦，看到没有？前面一顺，我们就要等待。你们一定要等啊！看，这个又是个顺的，我们再等。从这个牌型来说，大路已经变成啪啪连了啊！我们在三中路出来了第一颗，所以很多人就拼命的死打。我有一个学生昨天告诉我，老师，我昨天跟着那个三中路打，打顺，开始赢得很开心，后来连续输了。我说出现什么情况了？是不是啪啪连了？他说就是出现啪啪连了。出现啪啪连，你还能反打吗？这个已经很明显了，要么就离开，要么就顺打。他跟你违背了，你离开，要么就顺打。啊，一口不中，我们再补一口嘛。好，中了我们就等待嘛，我们再来，我们顺打，啪啪连嘛。我为什么要反打呢？三中路顺打，打中一口等待。啊，现在啪啪连，顺打，打一口弦，输了，再顺，打两个庄，打赢。啊，三中的呢，我不建议直接打太多了，打的差不多就可以了。这一学牌已经赢了不少了，我们赢了
14，我们赢了10个满，赢了10个满了，其实赢了14个满，我们就没有输过，就是第二口都补回来了，应该赢了10多个满。这就是打下三路，你们看东西啊，不要想当然。赌场的钱没有那么好赢，如果你的学识不够，你的知识不够，你的认知不够，你凭那么一点点，想侥幸的赢点钱，最后会输掉。我希望大家呢，这个在打牌的时候一定要灵活去运用，就像你学了18般武艺。什么时候该用斧，什么时候该用刀，什么时候该用枪，是吧？什么时候该用长矛，什么时候该用大刀，对不对？你拿一把短刀，人家拿一把大刀，你怎么打得赢嘛？好，今天我就讲到这里啊，希望我真心不希望我们的学生或者我们的赌友去赌场白白送死。一定要掌握了，你的认知够了，你再去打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啊。